你怎么穿一身国民党的衣服？问你话了，听了没有？聋了，说话！是不是国民党派来的卧底？问你话了，快说！嘿，你小子还挺屌的啊！你小子整天站那儿，什么话都不说，像个大爷似的。你到底干嘛呢？是不是国民党的卧底？你哑巴呀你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说不说？说不说？哑巴了！小子挺能扛的，嘿。副长官，还审呢？咱们要提，请公示。在这等着。老钱、老赵，你们俩看着点。没事，放心吧。老钱，继续。梁二，俩石，晚上，哎，你出。我看看啊，出啊6，你看1个9，快点，快！跪下！老赵，刚来的。报名字，到白山关守点规矩啊！哟，500年前是一家子，你小子也配？903，好了，走了，走。快点！干嘛这是？你说这一整天的，除了抓人就是抓人，还让不让人休息？是啊，没什么意义，还是那点事儿。哎，老赵啊，我那儿可有好东西。什么呀？什么？上好的烟炮，真的？嗨，我相好给我弄过来的，还能有假呀？我这当班呢。没事，靠，当什么班啊？那不靠啊？走吧。
慢点。哎，涂长官，应该没什么事儿，没什么事儿。哟，往哪儿走啊？长官，长官抬脚。我马上走，马上走。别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搞什么乱？赶紧涂长官省根烟抽啊！赵长官省根烟抽。两个就是一件过才不落来。涂长官，赵长官，涂长官。这都是小的不对，赵长官，涂长官，没事，没事。有事你们两个吃不了兜着走。是。放风结束了，集合了，快点！1号楼放风结束，2号楼准备放风。快点！哎，出来！站好队，排好，结束了，集合。好了，站好，快点！2号楼多了很多生面孔。快点！停下！快走！快点！你怎么了？小毛跟上！在哪儿呢？就是那个戴眼镜的啊！走！快点！你帮我拖住他们。李本伟，你给我站住！干什么？把我东西拿出来！什么东西？哎呦，你少赖！你把我东西拿出来！你是不是找揍你？哎呦，你又拿什么你？
别动！哎呀！来了，回去，回去！快走，快一点！回去，回去，回去，回去！往后退，快出看！快点，快点，进去！别看了，回去吧。进去，回去，好好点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他俩闹事儿。说，怎么回事？冯导，你王八蛋们偷我烟头！嘿，谁偷你烟头了？啊！当我面还敢打人？啊？他俩马上关禁闭。走！哎，我走。哎，长官辛苦，长官辛苦，辛苦。所有人1天不许吃饭，1天不许放风，押回牢房。快走！回去，回去，快走！干什么？赶紧的！走，快走！长官辛苦。杨振邦换哪种了？那好，放心。
大漠里的汉子爱嫩。歌唱的挺好听的。喝完酒来撒泡尿啊！大漠里的汉子爱美娇，我的小呀金莲儿。
王彦轩，哎，桌子还有凳子都要打扫干净了啊！哎，行，长官你瞧好，一定打扫好好干。哎，麻利点啊！哎，好。上次室内烟炮怎么样？好啊！进来。进去。
你好点了吗？再见，王大夫。喂，你好，医护楼。王大夫，您的电话。你先躺下，我一会儿再给你检查一遍。你躺下吗？我没事了，好多了。看手。走吧。王大夫，冯队长，有事吗？也没什么大事，给我几片阿司匹林就行。这2天感冒。等一下。张海峰，等着。
站住！冯队长，冯队长，搜。是。我怀疑他从王大夫医务室里拿了东西。什么都没有。你们从王大夫办公室出来，在哪儿停过？他刚才蹲在那边系过鞋带。怎么样？没找到，再想想，没弄错吧？不会。还谁来过？下午来了很多人，我记得张海峰前面是张兰。张兰？对。我看这事儿还是算了吧。张兰这个女人，咱们还是少惹她好。张副处长，怎么今天主动过来找我？把我的东西还给我。你来要什么东西呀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张副处长要的是这个吗？把这个东西还给张副处长不难，但是你得告诉我，你准备拿它做什么用。只要你告诉我了，我就把它还给你。不说就算了。你说什么？你钥匙把张兰给拿走了？那张兰万一死活不给你怎么办啊？这个瓶子，我必须要拿回来，否则无法救出刘明义。你这
个重要的，那你告诉我，那瓶药水到底是干什么用的？哎呀，行，我豁出去了，这事交给我。晚饭的时候，我把瓶子给你拿回来。你怎么拿？厅长，吃饭了，赶紧出来吃饭。我去了啊！哎，涂长官，您少根烟抽没？干什么呀？又要烟呀？饭后一根烟赛过活神仙不是？哎，想抽烟呢？啊，你小子不是挺会耍的吗？给大家伙耍一个，耍好了，我赏你根烟抽。没问题呀，没问题，小意思呀。老少爷们啊，来，停！涂长官今儿给小子一张脸，让小子给大家耍一戏法，那没问题。那小子打小没学会什么本事，就学会点变戏法舞的啊。来，这位小姐，来借您这个纱巾用一用。哎，大家瞧一瞧啊，这纱巾，这一普通一纱巾，大家大马路上都能买着的。我这戏法呢，就是把这纱巾给它变没了。俗话说这戏法啊，就这样，是吧？我把这纱巾在手里头捅过，给它变没了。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一人场，是不是？你看这纱巾在我手里头啊，纱巾一直在我手里头，我给它捅过，变过，它就没了。大伙想知道纱巾在哪儿吗？张兰小姐，请您抬起手来。大伙给点掌声啊！来，请您高抬贵手。哎，他就在这儿。我怎么变那儿去了？谢谢啊！涂长官，小子有两下子啊！哎呦，谢谢涂长官。那李长官，请您借火啊，给他点上。涂长官，您要是喜欢呀，下回我还给您变。到时候这烟，您得多给小子赏2根。好啊。怎么样，凶的还行吧？哎，你非得要这药，到底干什么用啊？干嘛使的？这个药丸是曼陀罗花和菖蒲的混合体，而那瓶药水是普通的医用手笔水。这3种物质混在一起会产生化学反应，会产生一种新的化学有机物，学名叫3氯苯丙乙醛气元杂环。三氯什么？3氯苯丙乙醛气元杂环。就是我们俗称的蒙汗药。你说蒙汗药不就完了吗？蒙汗药是民间叫的，我就喜欢叫它3氯苯丙乙醛气元杂环。有了这个东西，我们才能神不知鬼不觉地把小毛同志从死囚室里面救出来，才不会被其他看守和犯人发现。这个是解药。行啊，你准备够齐全的。
现在准备差不多了，什么时候打开地盘？今儿晚上。怎么了？今天晚上还不行。为什么呀？不是时候。什么时候是时候？你等什么呢？等机会。你还等什么机会啊？这离枪毙没2天，别磨叽了。先睡觉。上回让你们写的东西都写好了吧？啊，来，都交上来，给我，快点，拿来吧，拿来，你的，给我，来，拿过来。长官，我冤枉啊，长官，我冤枉啊，长官，我冤枉啊！谁冤枉你了？长官，我真的冤枉长官。长官，是你的，哼！再不弄死你！哎，别动，都别动，蹲下！别动，让开！把手给我放下，别乱来，蹲下！别动，让开！蹲下，动！让开！蹲下，蹲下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拉出去喂狗。这2天感觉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好多了，就是还有点咳。应该没事了，我给你开点药，歇个3、5天就会好了。谢谢。对了，张小姐，前2天来我这儿检查，有没有拿走一瓶药水？药水？对，收鼻水。王大夫可真会开玩笑。怎么，你丢了瓶药水吗？不好意思，不是我拿的。小雅，带她去拿药。是，谢谢。王大夫，你这儿每天来来往往那么多犯人，说不定是他们中间谁拿走的。对了，那天在我后面进来的是那个叫张海峰的，他那个人一向神神秘秘的，我觉得你得去查查他，
说不定就在他那儿。达到30米以上就足够用了，剩下的工具也准备差不多了。王大夫，您请。王大夫辛苦，长官辛苦。李长官，你在外面等我，我跟张副处长有些事情要讲。哎，好。王大夫，找我有事吗？张副处长，昨天下午你来我医护楼体检，有没有拿过一瓶药水？药水？什么药水？我不知道。真的不是你拿的？不是。李长官，王大夫，你有什么吩咐？帮我搜一下108牢房。您的意思是？哦，是，请稍等。好了，王大夫，不用搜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先出去吧。说吧。为什么拿？拿它做什么？我失眠，需要安眠药。当时你很忙不在，我就自己拿了，结果拿错了，回到房间才发现是手笔水。你撒谎？没错，没错，王大夫，张副处长的确撒谎来着。是这样，这2天吧，我的鼻炎犯了，张副处长人特别仗义，他知道我活多没时间，他就说替我去您的拿一瓶。真的。王大夫，帮个忙好吗？我需要这瓶手笔水。你需要它做什么？我同屋已经说了，
他鼻炎，他鼻子这几天……够了，张海峰，你什么时候为别人考虑过？你根本不是那样的人。你也不是那样的人。你为什么对我这样，对别人不这样？你对其他人都很好，你经常偷偷给一些犯人药，为什么遇到我就不能通融一下？你就那么恨我吗？对，我就是恨你。我告诉你，张海峰，只要我在白山馆一天，别人都可以，就是你不行。我说兄弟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是？啊？件武器，最好是铁的。武器还铁的？榔头、改锥，怎么可能呢？不是铁的也行，只要趁手就行。兄弟，这事儿真难办。好帮我找你干嘛？你要干什么呀？
王大夫，有什么话请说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失眠，需要休息。张副处长，不会耽误你太多时间。叫你来就是想问，你拿药水到底做什么？同房间已经说了，他鼻子有问题，我帮他拿的。你的理由不觉得很可笑吗？你不相信我也没办法。我可以回去了吗？不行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是不通情达理的人。只要你告诉我实话，也许我可以考虑把药水给你。谢谢王大夫，我现在不需要了。好，那我只能上报。不至于吧，王大夫？在白山馆，手笔水算不上违禁药品，何况你已经收回去了。我要你说实话，我只想听实话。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你拿药水到底做什么？我失眠，我需要安眠药。当时你很忙，我就自己拿了，结果拿错了，回到房间才发现是手笔水。你混蛋！你就是个混蛋！你骗我，你一直都在骗我。从10年前到现在，你没说过一句实话。你昨天做的一切，你都是在拖延时间。头疼？你说你头疼是吗？你在演戏，你在耍我。你走吧，我这
大夫。哎，你怎么起来了？躺下躺，快躺下。不，大夫，我怎么在这儿啊？你病了，看守把你送过来的。如果有时间，记着看看你的枕头。大夫，欧米的吧？这，嚯，这么漂亮啊，挺贵的吧？算你这双狗眼，还识货。谢，那个大夫，您那小子赏眼。嚯，这漂亮啊！哎呦，这表配您这手，那就更漂亮了。您手也漂亮，人更漂亮。您戴这表啊，那就，哎呦，绝了！哎，表呢？没跟我这儿。你给我！这没有这，您兜里。哎，神了！哎，怎么变的？哎呦，这小子吃饭的把式没法说，这变不变？别！我再告诉你，真的。哎，你看，我给您耍一戏法儿，您跟王大夫说说，让我回去吧。真的，我这没事了，这是。看你戏法变得不错，我去帮你说说吧，在这儿等着。谢，辛苦大夫。说，你凭什么这么对我？你为什么把我打晕，把我支开？没想到你这么快就醒过来。你什么意思？啊？我要不醒过来，你自个儿去是不是？你凭什么这么做？你告诉我！你告诉我！你告诉我！好，我告诉你。你还记得你问过我们把小毛同志救出来之后怎么离开白山馆吗？没错。按照原计划，我们顺利越狱之后，应该是从白山馆的正面缓坡下去，这是最安全的。
但是现在小毛同志突然要被枪毙，时间紧迫，我们不能按照原计划执行，只能采取应急手段，从北山悬崖的崖壁徒手攀岩下去。徒手攀下去，难怪你让我准备那么多绳子。然后呢？攀下去以后怎么办？如果能够不摔下去，侥幸到达悬崖下面，我们将要面对的是白山馆四周遍布的雷区，而我没有任何办法可以安全地通过雷区。你的意思是说？对，就是说，为了抢时间，在白山馆看守堵住我们之前，要用我们的身体为小毛同志在雷区趟出一条通道来，送他出去。所以你刚才就……对，我后悔当时出手不够狠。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。什么事儿？枕头。枕头？对，你的枕头。如果有时间，记着看看你的枕头。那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你说。如果你摔下去的话，不许拽着我和小毛。成。我告诉你，就算哥们儿摔下去，我也摔成一个大肉饼，给你们当垫子。上路。别说上路，是出发。
地下室。至于以后再出什么事情，那就是新的案子了。李圣金这个王八蛋，还真是贼呀！宋馆长，那我们怎么办？你去，立刻组织行刑队，马上行刑。是。孙馆长，都准备好了，出发。是。准备，加油，转，跑步走。
是。这药水哪儿来的？来不及解释了，是王大夫给我的。这是解药。我们两个一人一个，塞到鼻孔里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是留给小猫的。火柴。哎。所有人都给我带出去！是。走，走，来，干什么？快点，快点！起来，起来，快点！走，慢走，快点！快走，快走！走，起来，走，快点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全带走了？难道是提前行刑？所有人准备，举枪！
的，兄弟，咱不能眼睁睁看着小毛同志送死啊！我们的行动失败了。红标，等一等。妈，孙馆长，红标，你以为那条大鱼一定就是沈飞吗？他们在说什么呢？您的意思是？我倒以为，为了一个游击专家，死上上百条人命，武装攻打白山关，不是很合逻辑。难道您是说，那个沈飞不是我们要抓的大鱼？我倒没这个意思，只是觉得有点蹊跷。从目前我们掌握的情况来看，上回大清洗时抓进来的犯人，大鱼肯定就在这里面，但究竟是不是沈飞，我倒没有十足的把握。您是说还有可能是别人？小心驶得万年船。这样吧，所有上回大清洗抓进白山关的犯人，就先留一留，再等等看。那剩下6个牢房的犯人呢？那6个牢房的犯人，就让他们陪着沈飞一起走吧。是。听我命令，917到920牢房的犯人出列，出列，快，出列，快，走！哎，我兄弟，怎么回事？怎么把小毛同志给放了？全体准备！预备！
得回去，来不及了。哎，老涂，老涂，老涂，起来，干嘛呀？起来，巡夜了，干嘛呀？我睡会儿。哎呀，起来！哎，巡夜啊！快点！巡什么夜呀？这2天拉肚子拉得我特难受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老涂，你可别跟我倚老卖老，要是让冯头知道了，咱们俩都吃不了兜着走。哎，行了，兄弟，你替大哥跑一趟啊！哎，我说你，来，哎，拿着啊！我特难受，我告诉你，过2天我请你吃涮火锅，还不行？哎，这可是你说的啊！过2天请我吃火锅，别少来啊！一定，快去吧啊！辛苦了啊！快去吧！哎呀，冯继军，张海峰，冯继军，张海峰，冯继军。这身子虚，警告你啊！以后睡觉别给我蒙着被子，也不怕把你闷死。是，谢谢长官。你要不叫醒小子，小子还真是给闷死了。长官辛苦啊！赶快睡觉。辛苦。敌人为什么没有处决小毛同志啊？算，先不管了，反正啊，活着就好。对不起啊。对不起啊。快上道！快！我们走！快点！快点！对！不走！快点！快点！跟上！
进去。孩子，快坐下坐下。哎呦，孩子，快擦擦。这。 谢宋馆长，来，哎，宋馆长，今天这事儿，你不用担心，这个事情我自有分寸。卑职明白，可是上面咱怎么交代呀？ 上面该毙的人，咱不都毙了吗？至于留下的这些人，我白山馆的粮食还供得起。哼，李胜金这个老狐狸，明天毛局长来视察，他是想今天把屁股擦干净。只要沈飞一死，这条大鱼是沈飞也好，不是沈飞也好。 都可以算在沈飞的头上，这样他就可以交差了。其实呢，对于咱们白山馆，只要管好犯人，至于大鱼是沈飞也好，不是沈飞也好，跟咱们其实没什么关系。只是，冯彪，有一件事你想过没有？您说。今天这么大的枪毙行动。 他李胜金的特调处，徐兴良的侦缉科，连一个人影都没出现。为什么？很简单，如果万一这条大鱼真的不是沈飞，而这些犯人又全部被枪毙了，那将来这个雷谁来顶？可是这枪毙的命令是李胜金下的呀。李胜金？ 你又不是没看到，他李胜金是用电话口头通知我的。这么重要的命令，他为什么不走正常流程？他为什么不签署白纸黑字的命令？您是说？对。万一这件事情出了纰漏，他李胜金是绝不会背这个黑锅的。到时候找来找去，这个黑锅也就你我兄弟。 最合适背着了。所以说，冯彪，做人该留的心眼一定得留。是。对了，冯彪，你找个机会，把那些留下的人全都弄到3号楼去。周八是自己的兄弟，放在他那儿。 安全些。是，卑职找机会安排。就在张海峰辗转难眠的同时，王凌宇这边也是思潮起伏。王凌宇不知道今天为什么再一次绑住了张海峰。其实，在王凌宇的心中，这个男人的事情早应该和自己没有一点关系了。10年前，他如此无情地伤害了自己，现在自己的心里对他应该只有刻骨铭心的恨了。然而这一次究竟是为什么呢？
王凌宇感觉到，这10年来心静如水的生活被打破了。你说昨天晚上，怎么临开枪的时候，孙德亮突然给叫住了，然后跟那冯彪在那嘀咕半天，嘀咕什么呢？完事之后，反而枪毙了一部分犯人。孙德亮绝非等闲之辈。你说这孙德亮，感觉出来沈飞不是那条大鱼。有这种可能。哎，对了，那沈飞到底什么来头？沈飞同志也是延安派到重庆来工作的，但他主要是负责几个游击支队的工作。当时组织上安排沈飞和小毛同志同时抵达重庆，没想到这个安排牺牲了沈飞同志，却保住了小毛同志。那这么说，小毛同志现在算安全了？孙德亮不会善罢甘休，所以我们的时间并不多，必须要抓紧行动了。那接下来咱们该怎么办？继续和小毛同志联络，确认他准确的关押位置。从今天晚上开始，我要进入地下室，仔细勘察整个地下室的结构，确定出最后的逃生路线。你不是说咱们最后通道需要利用王凌宇吗？不错，只有利用它，才能打开发电机房。发电机房？我们需要一样东西，才能骗过王凌宇。什么东西？一种毒性苔藓，红哑铃。都站好了！都站好了！站好了！快点！排好队！站好了！快点！过去！快点！快点！说你的！快点！都站好！都站好了！第一排，向右转，齐步走，快点，走走，跟上跟上，快快，都跟上，跟上跟上，快点快点，走。熄灯了，熄灯了，都睡觉了啊！熄灯睡觉，熄灯睡觉。熄灯了，睡觉了啊！都给我熄灯睡觉了！熄灯睡觉，熄灯睡觉，熄灯睡觉了啊！
轻点儿！哎呀，里面好像有人啊！哎，走，谁？给我好好搜一搜！出来！哎，狗哥，这里面没有人呢，这里面不可能啊！我明明听见这里面有声音呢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，狗哥？刚才吧，我好像听见这里面有声音，走过来旁边柜子倒了，我就晕过去了。哎，狗哥，你是不是烟瘾又犯了，出现幻觉了？你才出现幻觉呢！劝你俩不要乱说，走，跟我把外面收拾干净。好。收拾干净了。是。